当你假装扎海狮一下，它就会一脸震惊地看着你，在发现你是在骗它后，它就会张口骂你是神经病，接着转头就走，生怕被你传染了。有时它还会点着头问你要鱼吃，如果你不给它，还会给你展示一段街舞。如果你给的鱼太小，它还会摇头不要，看起来就像一个扭动的大便。很多人分不清海狮和海豹，虽然它们长得有点像，但其实很好区分。用腿走路的就是海狮，它们的四肢长而有力，跑起来就像小狗一样灵活，有时甚至能给你来一段托马斯旋转。而海豹的四肢短小，无法弯曲，根本就碰不到地面，平时只能靠孤勇的方式在地面移动。此外，海狮的头侧面是有小耳朵的，而海豹没有耳朵，只有耳孔。但区分它们最简单的方式就是听它们的叫声，这是海豹的叫声，这是海狮的叫声。